最近天气变化大，一冷一热间，稍不注意就容易感冒，还咳个不停。咳嗽虽说不是什么大病，但咳起来也是真的难受，有时咳得嗓子眼都疼，有时还伴随着胸口闷痛，让人睡不好又吃不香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支个招，咳嗽时不妨按按身上的这个止咳开关，按按这个穴位，止咳祛痰特管用。我们的手上有一个能止咳化痰的穴位，它就是鱼际穴。鱼际穴属手太阴肺经的行穴，即气血出入的关键穴位之一。五行属火，行主身热，因此常按揉鱼际穴，可解表清热，通利咽喉，不但有助于止咳，还能缓解扁桃体炎、慢性咽炎、支气管炎、发热等症。中医临床上，鱼际穴也常用于调理声带，对慢性咽炎、声带过度劳累引起的阴哑、失声等有较好疗效。取穴，摊开手掌，大拇指根部和手腕连线的中点处，就是它的位置。按揉方法，拇指立起，用指尖用力点按，以出现酸胀感为宜。注意，点按压时要使力度深达皮下组织，而非只在皮肤表面按揉。想要咳嗽好得快一点，平时除了多按下鱼际穴，大家还得多喝点水，如多喝这2种水，咳嗽好得快。1. 罗汉果陈皮雪梨甜汤。罗汉果味甘，性凉，能清热润肺，祛痰止咳，润肠通便。陈皮具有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的功效，雪梨能生津止渴、润肺、化痰止咳。3物入膳，可起理气醒神、清热润肺之功。此汤对于饮食上火、熬夜上火、过度用喉所致咽部不适的人群，具有很好的调理功效。但罗汉果性凉，脾胃虚寒、脾阳不足者不宜服用。材料：罗汉果1个，雪梨2个，陈皮10克，冰糖适量。做法：将上述材料洗净，罗汉果去壳留肉，雪梨切小块。雪梨、陈皮放入锅中煮30分钟，熄火3分钟后加入罗汉果，将其浸泡5分钟，随后加入适量冰糖。2. 川贝炖雪梨。川贝炖雪梨，估计大伙儿都对这个食疗方熟得很。川贝性微寒，有止咳化痰、润肺散结的作用。雪梨性凉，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。两者相加，自然能起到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的作用。但小编还是得特别提醒一下，这个起作用的前提是，病人的咳嗽是属于热咳、燥咳。如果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寒咳，出现畏寒、痰白等症状，就不适合吃了。不听劝的人要是吃了，不仅咳嗽不能好转，还可能出现咽痒加重、咳嗽加剧、痰液增多等情况。材料：雪梨1支，川贝3克，南杏5克，陈皮1克。做法：雪梨洗净，定端切1/5片，挖空梨心，将川贝、南杏捣碎，陈皮切丝，放入梨心，将顶盖梨片盖回梨上，用牙签插上，隔水炖40分钟，取出即可吃。注意，别用锅煮，该隔水炖。川贝炖雪梨，顾名思义，就该隔水炖，而不要直接用锅煮。这是因为川贝的某些有效成分会随着水蒸气而蒸发掉，这样会影响其止咳化痰的功效。